大家午安，我今天要准时了，没有忘记。Hello， 午安。你的头发谁发现了？博文孙凡发现了，谢谢 Alice 里的应援灯。志龙还在吗？志龙在，他正在吃饭。你不是，我等一下给大家看志龙。你刚才不是说第一个发现头发，然后给他掌声鼓励？我要给博文一个掌声鼓励。终于有人发现了。哎、欸，其实我上次直播就已经有了，可是可能光不明显。哎、欸，怎么会发现啊？蛮厉害的，我看一下有没有明显。其实我觉得蛮不明显，就是若隐若现的那一种。还是因为博维自己有染头发，会不会？就是耳圈染紫色，对，真的有人发现新的发色，新的发色，大家敬请期待咯。新造型，期待新造型的演出这样。如果没人发现，一直都没人发现，你会不会很尴尬？没有，其实染完之后，我发现没有很，因为是耳圈没有很多撮嘛，对。Okay. 但其实勾耳后就有，然后跳舞的时候也会有。它其实染蛮下面一层，其实背后看蛮明显的，这样蛮明显的，这样蛮明显的吧？对，就是下层。来，嗯，但是我对。就比较低调一点的，因为我第一次尝试这种比较特殊的颜色嘛，帅帅的，比较特殊的颜色，好看吗？好看吗？我第一次漂头发，哎，好看，超好看，这么好看，我觉得就是比较帅的风格吧。对，谢谢志宏的梦幻烟火。谢谢志宏，你觉得好看吗？我觉得蛮好看的。意外的，对，因为我之前都没有染过这么就是特殊的颜色。为什么想要染紫色？其实我一直都蛮想要试试看耳圈染，就耳圈染那种粉红色什么蛮好看的。但是我有上网查过一下，好像紫色就是褪掉也不会那么难顾的颜色嘛。虽然它褪掉也是好看，就是。因为我是一个比较怕麻烦的人，然后也没有漂过头发，所以想说第一次试的话，试这种比较不会出错的颜色，然后褪掉也不会太难照顾的颜色。听说紫色褪掉会慢慢变成灰吗？就是灰灰，然后最后会金色，就是不至于到那么难照顾跟微妙的颜色吧。所以我后来就选了紫色，听说是比较好照顾这样子。对。好像紫色褪掉也会蛮好看，所以就选了紫色，然后也觉得蛮好看的。我自己是蛮喜欢的，就是若隐若现的感觉，对，蛮好看的。你现在看，你看荧幕，这样啊？这里，你看这。哦，有啦，有哎、欸。我其实洗过一次头发了，它有变浅一点。今天如果有指定的话，就不指定继续上班去。好的，志宏，真的很好看。他人生第一次漂头发，哎，但就要注重他的保养了，毕竟漂头发是蛮伤头发。其实我一直很有点抗拒漂头发这件事情，因为听说漂头发很伤头发嘛。然后李佳丽也是漂过很多次，他就跟我说：“邱品涵，漂头发真的很难照顾，你要想清楚，漂头发真的是会变得很。”头发会变很干什么，然后会如果没照顾好，还有可能断掉，然后就一直对漂头发真的是有点害怕嘛，所以我一直不想要漂到上面，所以我这次就是染下层而已，这样子上面就是发根也不会很快就有布丁头什么，要一直补染，对，然后我就只漂下面一点点。谢谢黑杰克的浪萌宝会员票。谢谢黑杰克，谢谢独坐三角形的浪 life 应援灯。但我漂完，我目前是觉得还好，没有摸起来到很粗，就是可能我也没有漂过这么多次吧，第一次，所以目前摸起来是还好，但是感觉就是自己洗头的时候要多注重保湿之类的。你觉得我摸起来发质有很差吗？很粗吗？我觉得我自己是觉得还好，
还 OK， 可能因为我没有那么常懒吧，就还 OK。但我就不敢一直用离子夹夹头发，因为我以前是出门会都会用那个离子夹顺一下，可是我现在就是尽量不要那么长，没有必要不要那么长去烫它。希望大家喜欢的颜色。上次没有人发现，这是上次的光啊，上次的光，我真的觉得我这个是要光照才明显，但其实这样也看不太到，对吧？因为我是懒得下沉，就耳后的时候才看到。还有你想睡觉，上次的光不太明显，对。希望大家喜欢，我自己是蛮喜欢的，意外的蛮喜欢的。好，那我想先来点个餐，还没吃早餐，好饿。喜欢喜欢，上次光线偏暗又偏黄，颜色看不太出来。谢谢勇哥的烙脑心，上次真的完全没发现啊，太好看了，也太多惊叹号了吧，三角形，你也打太多惊叹号了吧，好好笑。哎，这样子八月份的公演就可以看到了，对，我会好好洗护色的。哎，其实我没有漂过头发，我这个头发是不是要洗紫色护色？因为阿伯桑有送我紫色的护色的洗发精，其实我想问问大家，这种颜色要怎么洗啊？就是我先用紫色的洗下面这一撮吗？然后再用一般的洗发精吗？因为上次还在内心疗伤，没看到直播的部分，对不起你，害我也想去漂了。品涵为何选蓝紫色？哦，刚刚有解释了一番，就是因为我第一次漂头发，然后想上网查了一下文章，然后好像紫色是退掉也不太会太可怕的颜色，就比较好照顾，就是也不用担心它退掉马上就要去补蓝颜色什么，所以我就选了紫色，对，就退掉也好看的颜色，所以选了紫色。对，我这个头发该怎么洗啊？先用护色洗这边这一撮下面吗？下面紫色这一撮，询问有漂过头发的大家。第一次漂头发，不知道怎么洗护色。Hello， 微如你好，请求大家帮我解答。你是不是也没漂过头发？没有漂过，我也是第一次。好像是先洗这边，对不对？没得染。Hello， 妮妮你好。对啊，你感觉可以问很多成员。对。柏林。成员感觉。柏林还有谁？李佳丽啊。李佳丽，最近。麻油。小迪。小迪。Sabia 你好。我也没有漂过。那感觉成员会很比较了解。嗯。小迪是第一次吗？小迪好像之前我不知道他之前那咖啡色有没有漂，比较浅的那个不太准。哦，小琴好像也有漂过。哦，那你可以问问看。默默，哦对，默默染发专家。真的耶。之前默默就跟我说，邱品涵你不要再染咖啡色了，你看皮肤那么白，什么颜色都可以，不要再浪费好不好，浪费那个肤色部分。他说你可以，我觉得你很适合那种蓝黑色，就那种冷色。他说你皮肤那么白，很适合冷色。他说：“不要再来咖啡色了。”还被某某骂。对，好好笑。下次啊，你们看我染一个奇怪的颜色，就是某某叫我出来。有人提供了小知识，说护色洗发精洗完后，用毛巾吸水，再上护色的润发乳，等五分钟。哦，所以我只要洗有颜色的就错，对不对？然后。其他的就正常的洗。该传唤乌诺了吧？乌诺是做头发的，这样有点太暗了。我一直觉得很亮，我觉得你的脸很亮。这样子的话只会变很差，太暗的话。
要开一点点洞，这样好不好？一点这样，对对对，这样比较清楚。这样，对对对对，这样比较清晰一点。你有一个很奇怪的天使光哎、欸，啊，就白啊，有什么办法？你讲话这么漂亮啊，对不对？你是不是刚起床啊？你讲话很不清楚哦。对，刚哎嗨，子龙，给大家看一下子龙，龙。哎，地板很乱哎、欸。龙龙，逃走了。大家只看到你的水壶而已啊。龙龙，子龙，莫名其妙。有，大家应该有看我限动吧？就有看到很多子龙。Hello， 你的啊，就漂亮啊！我每次看三角形的 comment 就觉得很可爱，他都会超级惊叹的那种。哎、欸，救命！龙，我可以拍吗？可以拍过去吗？可以可以，但是不要拍到。哎、欸，这我，你白痴啊！白痴、啊！这角度角度没调好。白痴哦！龙龙龙龙龙龙，角度没调好。你好白目哎！对不起对不起，龙，你吓到龙了啦！你才吓到我。龙龙，你很闹哎、欸！龙龙，志龙志龙，看这边，嗨，嗨，好啊，回来。哎、欸，我真的觉得你很白目哎、欸！没拍到啦。那个，那个没拍到。他们说没事啦，切换你很瘦。我穿的，我穿睡衣哎、欸。他疑惑中，你们在忙什么？笑死！日常雷，只看到志龙的屁屁。嗨，龙，龙宝，龙，好可爱哦！你今天要不要跟我换位置办公？我可以，我可以拿笔垫在那边。没关系，没关系，大家有看到吗？你确定他在这边欸，你确定你不坐这、嗯、我可以给你换位置、哦、要不要？没关系，前行嫁不出去了。真的很白目欸，对不起，我就说不要随便照吧。啊，现在是怪谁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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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像到底谁的错？到底谁的错？以后你不要叫我乱移镜头嘛，我就是很难测距离啊。那你不是就应该我就没有方向感，很难测距离耶。我刚才是整个，我这个吓到哎、欸、，Hello， 我今天穿这样哎、欸。对不起，甩锅。好，我们来点餐消气好不好？你要付钱吗？你这一餐请我吧。我请你，我请你。你确定哦？我请你。好，这一餐你。要吃什么？至少不是没穿，我觉得千晃穿的很好看啊。我真的是真，哎、欸，他一直说我真的很像粽子。对啊。我是穿史莱哲林。史莱哲林，然后我们每次说你怎么穿的像粽子一样。点顶太疯了吧？哎、欸，不是吧？好，谢谢。没有吧？好像打喷嚏哦。打喷嚏。他们呀，又没了。谢谢博维的掌声鼓励。你想吃什么？林太疯了吧？啊！好啊，都可以，都可以。好饿、哦。志龙十四岁喽。你们觉得我要吃咖啡厅吗？我现在很想喝一些拿铁之类的。怎么样？可以啊。Cave。Cave。最近真的还是要吃早餐店，想想，鼎泰丰推荐八宝甜饭，没有要吃鼎泰丰哦。品涵请客，顶多路易莎。路易莎也可以啦，路易莎也不错了吧？哎、欸，但我想吃火锅。现在吗？哦，这么 heavy， 你的比赛减脂比赛到什么时候？下礼拜五。然后你现在直接最后一个礼拜大破功，而且我们昨天晚上也吃蛮多的。对啊 ，Hello。好像是哎、欸，我看看哦。火锅好不好？是没有不行啦，要吃这么 heavy 是不是？可是昨天才吃卤味，又是火锅类。昨天刚好吃卤味。昨天中午吃卤味啊。哦，好像是哎、欸。嗯，好饿哦！我跟你们说，我们昨天，
好，先点好了。乌诺来了，你要不要问他？乌诺你好。那个啊，你的发洗怎么洗？哦，怎么我该怎么洗头发吗？这是我漂了紫色，我应该要怎么洗会比较不伤头发保养？是个人咨询室是不是？乌诺，你是发型师，想问请教一下。是我第一次漂头发，想请教一下，这个是护色洗在这边是不是？我上一次有阿伯桑送我两瓶紫色的护色兼护发，紫色的，对，它好像是洗发兼护发。那我是，他说首先漂就是死掉了，啊，好绝望哦，我的头发死掉，那。哎、欸，哭一下啦！你先哀悼你的头发好不好？你跟他道歉，跟头发道歉。对不起，你会再长出来的。好难过、哦，他说一语道破、欸，有够精辟的。紫色的护色是补色还是补色？什么意思？不知道、欸，好像你去看一下。哈，还要我去看？什么意思？厕所那两罐那是什么？是护色还是补色啊？超绝望！欸，是什么？是它一个写shampoo， 一个是 treatment。看一下，这应该是护发精华。它是一个紫色的护发精华。你怎么知道？它写日文欸。它上面有写中文啊。我这一罐怎么是日文？可能觉得你日文比较好、哦。他是不是根据那个人的语言，然后他会？这两瓶应该是一样的吧？没有不一样啊，这是 treatment。treatment 是 shampoo 是洗发精，对啊，这个是护发。哦，所以我紫色就是补色的话，就是会洗上颜色哦。它这是紫色的，所以我应该是要你转正面给我看，这个。没有业配，就是单纯收到的赞助品。朋友来的，来自朋友的赞助品，不是厂商的。对，这个，长这样子，这是补色吗？怎么漂 ？Purple 漂法好哦。啊，这是补色的。补色的。所以我洗头发的时候，应该要先用一般的洗发精洗全体吗？还是先用这个？洗下面这个紫色的部分，就是你可以都洗这个哦。Oh, oh. 我整个头发都洗，枕头都洗这个，是的意思对吧？你比较在乎颜色的话，你等下打完了。啊、oh, 好，但一句日文真的看不懂。但是好，它有但是哦。但是哦。OK， 我等，你慢慢打。要专门针对漂的地方。哦、oh, ，少量的去洗。哎、欸，现在大家都很安静，让乌诺打字哎，这也太贴心了吧！就是一点点哦， oh, 一点点洗，再要停放，怎么那么复杂？我已经快接受不了了。乌诺，你要不要开个那个漂发课啊？交给乌诺了啊！我知道了，乌诺，你小盒子我好不好？这样我就会记住了。你现在直接那个。乌诺，你小盒子我可以吗？麻烦你，不好意思，我真的非常感谢你，非常感谢乌诺。大家给乌诺掌声鼓励。我给乌诺一个掌声鼓励，送你一个爱心，谢谢。其他人也可以贴给你啦，其他人就 Google 需要这些资讯，好不好？可以随时补档，大家屏气凝神的等待讲师开讲，谢谢大家的掌声鼓励。对啊，哎、欸。真的耶，好好笑。所以是洗一点点在一次地方。他还是他开直播教学，我大概已经小盒子好多成员头发资讯观念。不是，因为漂发真的很伤头发，所以真的要好好照顾，不然很可怕。他已经全部已死了，你的头发已死。No， 没事的，我会好好照顾你。你知道我那天啊在发廊，我真的第一次漂头发，然后他帮我上那个漂头发的东西，然后他就包着铝箔纸，
然后铝箔纸拆开的时候，真的是就是褪成金色，我头发变金色，我第一次看到我头发变金色，很神奇，就是下面这边全部都变金色，嗯，就哇，真的蛮伤头发。首先漂发已先死了乌诺雨露，真的这是雨露哎，真的很精辟耶，听了很绝望耶。你想问的问题是什么？马都没一下，第一个。我想问的问题就是，我应该怎么洗头发，它比较不会就是褪，就是可以紫色可以维持久一点。对。然后第二个问题，怎么样比较不伤，稍微比较可以保养一点？对，怎么样可以比较稍微保养我的头发漂的地方？好，就这两个问题。Yes。Yes 是怎样？要谢谢老师啊！谢谢老师。但我这个紫色啊，它褪到最后会变金色，对不对？就是掉到最后，就是会金色的意思。感觉乌诺化作全四郎，头发已经死了。怎么洗紫色可以维持久？跟怎么洗发保养，对吗 ？Yes， 谢谢乌诺老师，你有get 到我的重点，不愧是发型师，不愧是发型师。我讲话今天怎么怪怪的？刚睡醒，好多人弄粉红色，结果平衡选紫色。对啊，因为我也刚好想说，很多人选粉色嘛，那我就选个大家没有的颜色，也比较不会撞嘛，就选了紫色。乌诺跟你拜拜了，他要去忙了。乌诺拜拜，加油加油，上班加油。他还代替别人告白是怎样？真的在私讯你好，紫色好看。他代替别人告白。博维爱你。为什么啊？关博维什么事？笑死。其实我本来也蛮想，一直蛮想试试看粉红色，因为我觉得也蛮可爱，很少女这样，但。欸，我身边有一些朋友也是有挑全染，然后有人之前有染紫色，然后他觉得蛮好看的，然后他那时候就有说好像发型师推荐他紫色，因为褪掉也蛮好看的，所以我后来就决定选紫色这样。谢谢树的摘星会员票。好，欸，我还没点餐呢，我真的是好饿哦。太浓了，浓在甜烧烧，你学一下龙龙在舔手手，好可爱哦！嗯，好萌哦！好，我想喝咖啡耶，可以吗？还是你直接咖啡caffeine，然后我们点一个豆，我们以后都可以自己。哦。可以啊，你可以先点一杯。不是，我觉得它的那个什么桂花什么燕麦拿铁很好喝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反正这一顿你请嘛，对不对？哦，对，对哈、哦，我请，我干嘛选那么贵的？啊？我真的很喜欢 Cave In 的那个咖啡。Hello， 你刚才有卖豆子吗？你没有给我出演费。豆 ，sorry， 我请你喝咖啡。哈，我的出演就一杯咖啡就想打发我？哎、哈，这又对啊，哎，还差不多吧。差不多。他有卖豆子哎、欸，对啊，我觉得今天可以先点一杯咖啡，然后我们买 豆子，我们就可以自己。可是我不知道什么样的豆子是，因为我不喜欢酸的。他有旁边有写什么果香啊什么？哎、欸，要不要问咖啡大师？这边 有没有咖啡大师？你先讲你的需求，第一个。第一个，我的需求就是想要苦的，不想要酸的。那要有一点点甜吗？果香？果香没关系，不需要。比较喜欢苦的。OK， 这哎，其实什么浅培、深培，我真的不懂。哎，我跟你讲，你很适合上我们的那个咖啡课程。我真的看不懂。哎，你直接无视我吗？谢谢博成的汤雅的荷鲁斯之梦，这也太难念了吧！汤雅的荷鲁斯之梦。哎，有人推荐了。哎，它是冷冻的吐司条，哎，它的玛格丽特吐司很好吃，哎，它有居然有卖一条冷冻。好饿哦！天哪，我受不了，我要点餐了。我来点个，
古巴三明治是什么？没有吃过他们的古巴三明治，很好吃耶！古巴，我不是吃他们家的，但是古巴三明治这个东西是好吃的。我口水都流下来。我点个鸡肉的好了。好。鸡肉古巴三明治。换我点喽，请你快一点。等一下，不要吹啦！你妈妈会不会又在看直播，以为我在欺负你啊？但其实是她欺负我。这是我们的日常，妈妈不要担心。你这样很像是被囚禁的人会说的话，他说不要担心，就是那种对喝冠军拿铁 SOS 的时候就不要担心，我过很好这种。燕麦桂花，我最近发现我比较喜欢燕麦奶，因为有些人喝奶会长痘痘，我发现我好像也是有一点点这种牛奶过敏，微过敏，好像所以就换成燕麦奶比较好。亚洲的人对。好像比较多这样子，就是喝牛奶会长痘痘。有人说你被威胁了就要眨眨眼。演一下，演一下。哎，那个很白痴。谢谢命的掌声鼓励。眨眼打摩斯密码，对乳糖的关系，笑死。我要点什么、燕麦桂花，燕麦桂花冠军拿铁咖啡怎么样？随便你，随便你，你爱点什么就点什么，随便你。你赶快点完换我。少糖。好，冰箱是不是还有泡芙？昨天寿星的弟弟拿来。对对对。好，那我就不点甜的。换你，换你，你要喝咖啡吗？要要要，我要全部点一排。请你注意一点。好。哦，好可爱哦，他在洗脸，你看。没洗脸呢。好可爱哦。好可爱哦。你演一下，你演一下。我坐起来怎么那么不可爱啊？眼睛业障重了，眼睛业障重，快点！他们说他们也想看，不行，我不要再乱移镜头，等一下又要请客，怎么办？等一下，等一下，快，等一下，你先遮着，你先遮，先遮着，好，遮，等一下，这样角度对吗？这样角度对吗？等一下，等一下，这样对吗？好，好，可以。你在洗脸呢，可爱。你可以往前一点，对对对对对，对，然后呢，进去一点，这样。在舔手手啊，那么那么可爱，好疗愈哦。你可以主播，请你坐过来。你过来，你过来。好可爱。那我顺便把你的那个页面关掉。对了，我干嘛不这样播啊？对啊，不是刚才我不是提议了吗？聞いてないよ。聞いてるよ。看到吗？看到吗？我跟志龙同框了。嗨，谢帅猫。嗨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你先遮一下。不用遮，不用遮。喵。可以摸摸吗？摸摸可以吗？可以的，两下，两下就好。你从志龙。身上学到什么？适可而止，对，五下以内就不能再摸了。欢迎你看镜头啊，很可爱哦。同框了，同框了，这个眼神，学到这个吗？好帅，怎么那么帅？帮我们截个图，各位。有点嫌弃感。我平常很少跟他同框，可以很少跟他拍得到照，大家可以帮我截个图吗？帮我截图。你要摆多一点 pose 啊，难得哎。他会不会抓我的脸？你觉得灯会太亮吗？因为我现在有开那个。电脑灯，我觉得他快要打我。好，
是壳子，是壳子。啊，好可爱哦！好，回来回来，不吵他，不吵他，很有威严的表情。好，我要讲昨天很多人来我们家吧。昨天不是有那个烟火秀吗？然后就在我家看烟火。今年的烟火没有下雨，蛮漂亮的。嗯、超过五下他就生气，对，他不能摸太多下。志龙那个脸好不屑。大家昨天有看烟火吗？那个是不是算蛮有名的活动？算是吧。什么大道城七夕烟火之类的，算蛮有名的活动。因为我记得去年看的时候下雨，然后今年没有下雨，觉得蛮美的。一直不小心偷瞄子龙，太可爱了。但是你还跟猫砂入镜哎，不是猫砂，猫屎。猫屎。然后、啊、昨天就很多人来，大力、小力、零一、阿悲伤。但是内奇跟。阿悲伤没有赶到、哦，因为太沒有到太塞车。那我们昨天哦，还有嘉莉妈妈，对，嘉莉妈妈超年轻的，我跟你们说，反正我们就是玩到，就一群朋友，然后因为昨天有生天有人生日，然后庆生聊天，已经玩到一点多两点、嗯，然后嘉莉妈妈很年轻，她说我可以现在可以过去吗？然后她来第二团。他是来耍，就是耍团的，就比我们还年轻的那种感觉，就是完全可以跟这就是跟年轻人一起玩到凌晨三四点那种，就很厉害。他是一个还想继续哦，对，他还想继续，大家已我已经想睡觉了。然后嘉莉妈妈很厉害，她说啊，继续啊，就是你们要睡啦，你们要睡啦，很可爱，真的很年轻哎。越活越年轻的感觉，好厉害哦！我真的，我的睡觉时间大概两点是极限了。对，派对卡妈妈真的是派对，而且他带了超，他很有诚意，就是还带 带了很多零食什么的，真的是很厉害。不愧是他。然后他还带 QD 来，对不对？好可爱、哦。对，然后 QD 说：“你怎么想睡觉啦？继续啊！”对，被 QD 呛哎、欸，我想说你是最该现在就睡觉的人 ，QD， 你现在最该去睡觉。他说：“你累啦。”我想说你怎么累啦？超好笑，而且阿贝上一直说 QD 跟你是同学，对啊，因为你们长得很小只，很小只，很像同学。我被 QD 呛哎、欸，他说你怎么？已经累了，继续啊！他说我的夜才正要开始。他真的这样讲，他最近不知道在哪里学这句话。他说我的夜才正要开始。我想说我，现在小朋友好厉害哦！真的，我整个就说我先去睡了，晚安。超级好笑的。到底从哪里学的？对，这句话打游戏吧，打游戏因为游戏现在正要开始，语音什么就是实况组什么，都会说一些、哦、看实况组，就是说有的没有的，很多、就是、生活啦，很生活。所以小朋友们看什么 TikTok 什么的、啊，就会很知道这些东西。好酷哦！李佳都这样吗？夜晚现在才开始？没有，李佳丽我看她也快睡着了。对，李佳丽跟我差不多时间。QD 有没有可能是在欺负喜欢的人，譬如平安？你们两个其实蛮对的哦。笑死！你要不要问那个姐姐，两位姐姐，你 O 不 OK？ 他们不要这样好不好？很可怕哎、欸！你不要一副真的害怕好不好？我到现在还没有点呢、欸。过动吧，没有被栗子扒头吗？那我们昨天玩得很开心、欸。昨天，哎、欸，你昨天那披萨其实蛮好吃的、欸，是不是？对，昨天订的那披萨不错。昨天吃了很多零食，是不是还剩很多零食在这啊？还有超级多零食呢，好开心哦！谢谢嘉莉的妈妈。品涵的话应该可以过大姐二姐的关，不行吗？他们应该第一个阻止吧？我也觉得、欸。我觉得我如果是换作是我，我没有办法接受我弟跟朋友、欸如果你哥跟彩杰，你 OK 吗？不行啊，当然不行啊。不要，不行，没有办法想。哎、欸，你怎么手已经这样出来了？你是这样哎、欸，再一次不要。
很怪啊，很怪。欢迎新小子 QD，QD 是不是真的把我当同学？好像是欸，他跟我讲话的时候，真的很像在跟同学讲话。对啊，他都会笑你欸。对啊，你记得吗？因为你以前不是说没关系，没关系，他都会学我没关系。他说平涵姐姐都会说没关系。他抓到一个小把柄，就一直直接呛我那种，很可爱。而且昨天 QD 克服了哈库欸，他以前不是很怕狗狗吗？对，狗狗猫猫，那他昨天敢摸那个哈库了，他克服了。海涵说叫小子啊，所以订餐了吗？正在订。你是不是决定很久？对啊，请你快订，我很饿。没关系，子龙，你怎么手跨在那？我们看他跨手手，他跨手手，好可爱，好帅哦。嗯，可以摸吗？可以，我觉得现在可以。摸一下就好。嗯，好了好了，满足了。两三下，摸三下。没事没事。嗯。而且昨天是不是大家都很遵守这个适可而止的规则？适可而止规范，五下哦，五下以内哦。我一直提醒大家，你知道吗？我很怕大家被抓。五下以内哦，阿贝桑你已经三下了。哦，对，林雨欣注意哦。没有，但阿贝桑意外的智龙对他蛮客气的，很好。嗯，他也是喜欢美女。有可能。大家都有摸到吗？昨天好像呢？有吧？我不太确定。你不是在旁边监督大家吗？谢谢水在八的热气球。炸弹游戏不知道什么时候会按到那个炸弹。对啊，我昨天就被吓了。挑战一下啊！我真的那次之前直播被抓后，我就再也不敢抱他了。哦，那一次真的是很严重欸。不，你们记得那一次吗？就是直播要抱给大家看，然后我不小心踢到桌子吓到，然后他吓到跳走那次，我不是这边都被抓伤了，那就再也不敢。有阴影，对不对？对，再也不敢招惹他了。就静静的欣赏就好，因为香香的龙洞连智龙都喜欢阿贝桑，因为牛奶糖美女的味道。对啊，会不会是因为闻到牛奶糖的味道？有，昨天阿贝桑都说智龙会不会知道说他是猫奴，所以就是对他比较客气。对，你看那个谁一直狂被哈，哦，对，室友姐姐她养哈库嘛，然后她一进来就智龙超不开心，好像气到咳嗽欸，气到咳嗽。你有看到吗？没有。他们说气到咳咳这样。志龙好像老佛爷。谢谢嘎逼的米卡找亮点。这些我是不是都不能吃啊？可爱的炸弹，你可以点杯咖啡啊。我买咖啡豆了。好，咖啡香有气味，所以志龙喜欢牛奶糖的味道咯。帮室友姐姐 QQ。真的很好笑欸，室友姐姐一见他就超不爽。真的是没送欸。狗猫，他们是不是没有见到面？没有。嗯，他们见面就会互相不开心。没有，我觉得是猫比较不开心欸。其实狗有点傻傻的。对，狗有点傻傻的，一直想要接近，想说这是什么东西啊，黑黑的。黑黑的。猫咪就很不开心。Hello， 平平你好。龙怎么那么 chill 啊？可爱欸，我以后真的一定要养一只猫，真的是超级猫派的。虽然我觉得哈库也蛮可爱的，就是有了哈库之后，我比较喜欢狗狗了，就是喜欢狗狗的程度有往前一点。对，但我觉得我还是猫派，就是以个性，狗狗跟猫咪个性，因为狗狗比较活泼嘛，会黏人什么的。好像还是偏猫派一点，但也没有不喜欢狗狗。我以后一定要养一只喵，好可爱哦。那将来近距离接触，大概会有猫巴狗的经典画面。好像真的会巴欸。哈库在一般公寓养太大只了，哈库真的是偏大只，我现在都抱不动了。
很多社区不喜欢狗叫声。我坐这张椅子会很吵哎、欸，你听。哎、欸，你太重吗？哦。你不是说你在这边工作打键盘，然后志龙会把你的手剥掉？真的、欸？很好笑啊！你干嘛那么大爷啊？你没有搞清楚是谁的键盘嘞。它手长好快，真的很大只。那等，因为养猫。什么的，其实也是蛮高的一笔消费吗？对，所以想说，等有能力一点之后再来养猫咪，对猫咪也比较好吧。不然其实猫咪生病看医生很贵，都要几千块起跳，有点现在还没有办法。对，志荣说在座的都是奴才，这样养别的猫会志荣小。你很舒服吗？对啊，宠物花费一个月多少啊？感觉也是一笔齁。嗯，猫砂什么的，应该3000跑不掉吧。但如果又它要打针啊，或是生病什么的，就会超贵、嗯。之前不是志龙的妈说他好像尿不出来，去看医生要8000块是吗？还是5000块？反正就一笔很贵，对，很贵耶。超级贵，然后要做检查什么8000块，真的很可怕。你要健健康康的子龙，你会成为一只猫瑞，猫瑞活到很久很久，你是猫瑞哦。要帮他弄晶片什么的，动物没有健保，对啊，所以动物看医生蛮。其实蛮贵的。谢谢玉成送的一封信。越大只越高杠，有看过20岁的猫瑞？真的、哦，现在志龙是14岁，你一定可以活很久很久的。很可爱，真的忍不住会一直看他。而且昨天大家来真的是疯狂的进来。骚扰志龙，真的，因为志龙就是关在我的房间嘛，因为他出去没有办法出去，因为狗狗在外面。然后我每次一开门进到我房间，所有人都在看志龙。我就想说，那个谁不是说进去拿个什么东西就要出来，或者进去上个厕所，然后怎么那么久不出来？然后就进来房间，全部围着志龙在看，直接进来就沦陷，超好笑。我们不是进来一下下而已吗？他怎么在里面那么久？然后开门进来，全部人都在看字哦。哎、欸，这个真的是很像人会消失，因为你不是进来叫大家。对啊，我是进来叫大家。我就说，哎、欸，这样那个谁谁谁出来玩扑克牌。对对对。然后呢，他突然就消失了。失然后消失超久，我们已经玩完大概2 round， 然后我就进来，你也在看字哦。对不起嘛，那么吵到你了。走开，走开。所有人都是这样静静的看他。你可以，你的这边，你过去一点，你本人过去一点。你看我吵到他。你睡你的，没事。你看他的小手手有多么的可爱。偷偷摸一下。小手手。对不起，对不起。嗯，那个小手手这样子，好可爱哟、哦！他的那个手手的袜子真的太可爱了，白色的，真的是要疯掉了。我是不是吵到他睡觉了？穿袜子的毛色。灯会不会有点亮？睡觉了，他很久，舒服哈，舒服哈，
我可以这样看他一整天。谢谢明猫金鱼的浪 life 应援灯，我现在怎么讲话变小声？对啊，太小声了，怕吵到他。不会啦，可以照常讲话。谢谢中影的浪 life 应援灯。不吵他，不吵他，不吵你哦。谢谢志豪的一封信，谢谢羊圈里的鹿的镁光灯。好好笑，露出一个小脸，超可爱，是不是真的很可爱？真的要疯掉了，好帅的猫。你喜欢黑猫吗？其实我以前对黑猫没有那么就是喜欢的印象哎，但认识志龙之后就发现，黑猫其实也蛮可爱的。谢谢羊圈里的路送的香槟，就是意外的觉得黑猫蛮可爱的。龙，那我也蛮喜欢那种橘猫吗？橘猫也可爱，然后有一种灰色的猫，阿鲁米那种灰的灰，对，不一定是折耳，但是就是颜色的话，灰猫也蛮可爱。花猫我比较还好，那叫什么斑点的那种比较还好。橘的也很可爱。橘猫、黑猫跟那种灰色猫的那种。橘猫那一只叫什么？橘丸，对啊，橘丸啊，好可爱哦，你好舒服哦。俄罗斯蓝猫，就是那种灰，你知道吗？浅灰色毛色的，我也蛮喜欢的。我喜欢那种圆圆胖胖的猫，太瘦的我不喜。我也喜欢胖猫对，我喜欢那种脸圆圆的。其实狗我好像也是就是瘦狗，因为有的猫咪脸比较尖小的，我好像比较喜欢圆圆胖胖。牛奶糖那种也很可爱，就是毛，你是不是超级喜欢毛蓬蓬的？这么多猫，牛奶糖是摸起来最软的，顺对不对？真的软。品涵，这是新的公式房吗 ？Yes。拍它，拍它，超可爱的。怎么躺成这样啊？怎么躺成这样？很可爱哦。它刚是发出那一个睡觉声。嗯，吹一下。不会睡。你不是说早上有听到它呼噜声？我觉得很像引擎，猫头鹰，或者是打呼的声音。它现在眼睛半张它是不是进入快速眼动期啊？就是快要睡着的那个状态。快速眼动开始。哈库也会啊，我之前有一次看哈库进入要睡着的状态，他眼睛就是半张，然后那个眼球一直动，超可怕。我以为陈思雅吗？不是，我以为他中毒，你知道吗？我真的吓，因为那次就只有我彩杰跟我在家。然后他快睡着，然后就想说为什么他眼睛半张，然后眼睛一直动一直动，然后我以为他中毒，我以为他误食巧克力还是什么中毒，但下风就是他在睡觉。哎，像不像陈思雅？你说？哦，半眼睛半张的部分，但真的，你有看过快速眼动症吗？真的很可怕哎。没有哎。超可怕，但就是要进入熟睡状态。好可爱。摸摸他的下巴，会吵醒，不要吵他。不会啦，不会啦，你摸下巴，摸下巴，你根本就忍不住诱惑的。哦，好可爱哦。他很放松他很放松，好可爱。你有没有歌颂那个志龙讲了大概半小时？对啊。今天整集都在讲字哦。对啦，在讲你哦，大家都喜欢你哦，你很可爱哦，可爱死了。你也可以这样对粉丝吗？嗯，你们需要这样子的待遇吗？会不会突然觉得很怪？你们真的可爱死了，在讲你哦。你把这里想象成好可爱哟，志龙再一次重新说清、真的好可爱哟，要被可爱死了，
好可爱哟、喔！他们说先不要，是谁克制的和你一起？哦，好可爱哟、喔！怎么那么可爱？他们说太假了，还是先不要。你现在看着自己的脸在讲，对耶。你是不是觉得自己有点可爱？好荒谬啊！不可爱了吗？不可爱了吗？他睡很熟哎，他那小手掌真的太可爱了，可以看一下小手。手掌可不可爱？真的是要被疗愈死了！你们看那个手掌，这个小手掌，小山竹，好可爱哦！所以讲话变好小声。对呀、啊，可以啦，明天就可以看你可爱了，记得明天。明天要干嘛？我明天要干嘛？我不知道我明天干嘛。我的行事历，我明天要干嘛？你明天要干什么？你想想看，你猜看。明天几号啊？你猜今天几号？今天31号，明天8月1号。8月1号要干嘛？哦、oh, ，那个啦，我想起来了。你的曼博啦。哦，你的行事历上面只写留时间。对啊，曼博啦，明天要去曼博，明天见哦，大家。明天见，曼博见。完了啦。明天见，我已经过到今天不知道几号了，你应该是没意识到明天8月1号吧？没意识到明天8月1号，这么快啊！差点要缺席，记得去，不要忘记去公司集合。你可以帮我改一下我的行事历吗？慢，写上慢播，因为我是不是只写留时间？对啊。明天演唱会。刚讲了8月1号，还是没反应。我到了，明天见呢。那你的发色就会出纰漏嘞。对呀，真的。可能在场没有人看出来这样。不明显，真的不明显啊，只有割耳后这样看到。期待。志龙，明天要去曼博哎，你要不要一起去？你要不要去？你好可爱。刚才是不是已经要唱歌啦、啊？可爱要唱歌，所以真的耳圈，对啊，这是真的耳圈啊！我刚才想说明天可以近距离看平衡头发，比起其他成员是有点不明显，没错，就是比较，因为我上面是棕色，然后这个紫色也是偏深吧，所以就。智龙能带出门吗？智龙是可以带啦，不好带而已。好期待看到新发色，撸猫到忘了自己要工作了，笑歪。可以请志龙代抽角色吗？谢谢安的枫叶。龙、嗯，我可以摸你一下吗？可以一下，一下就好，一下就好，两下这个就是蓝若隐若现嘛，对，这就是若隐若现。其实我觉得蛮好的，跳舞的时候飞起来会看到。我听到你的呼吸声了。哎，你不是要跟我玩一个游戏吗？怎么这么突然？终极二选一的游戏。哦，那是我们刚才不是早上在玩？对，前浪说今天直播要跟我玩一个游戏，叫做终极二选一。你不要自己一直想企划，你是不是想不到企划就一直偷我的企划？你不可以出太难的题目，太为难的。好好，但是我要想一下，因为我其实很喜欢玩终极二选，我自己很喜欢玩。平衡持续挑战智龙的底线。明天注意，拜拜金鱼。好，那你要秒答哦。好，但我就是随便想哦。嗯，好。哎，有人说好粉丝跟智龙，智龙，智龙他这么可爱，对不对？好，继续哦。嗯 ，QD 跟佳丽，
Q D， 这个会出事哎、欸，这会出事、欸，出事哎、欸，怎么这么辛辣？怎么这么辛辣？这一集这么辛辣的吗？对啊，好，来哦，市政府跟国馆，国馆，哦，我是市政府派哎、欸，哎、欸，等一下，好像是市政府。你松烟回家是走哪边？没有，就是说可能就两条路是差不多的时候，你比较喜欢哪边的气氛？市府。好，市府。嗯，但是你刚才的你是国馆嘞、欸，你为什么会马上回到？因为我突然想到苏阿姨披萨，我还没吃过，就想说国馆好像蛮多好吃的东西。你刚才一秒钟可以想那么多事情。对。好，我想一下哦。哎、欸，突然要我这样想也是蛮难的，我应该把题目先写下来，还是给我时间写题目？没有，你就随便想。随便想哦，好。对不起，对不起。紫色跟橘色。紫色。紫色跟绿色。绿，紫色。紫色跟粉色。粉色。哦，粉色跟白色。白色。嗯。白色跟黑色。白色。是哦、嗯，好，所以你最喜欢的颜色是白色，好像是。我们这很像一个，我的衣服大多都白色，欸、可是我也蛮喜欢黑色。我们这很像一个神灯 AI 的那个精灵的游戏，记得吗？他说紫鱼跟沙娜。啊，好。紫鱼。那莲跟紫鱼。紫鱼吧，紫鱼。紫鱼，你喜欢紫鱼？好，哎、欸，对，大家可以想。紫鱼的脸很好看、欸。你们提供题目给我，我来问。我超喜欢紫鱼的颜，真的太好看。真的太好看。漂亮，漂亮。好。必胜客跟达美乐。必胜客。嗯。你又喜欢之星。但达美乐现在也有啊。我没有吃过达美乐。好。水饺跟锅贴。锅贴，绝对锅贴派。啊，我水饺派。我吃八饭绝对锅贴派，因为我不喜欢提厚的水饺。好。我比较喜欢那个有煎焦焦的味道。OK。兔子跟鸟。兔子。鸭跟鸡。鸭跟鸡。鸭吧，你看起来都超级嫌弃的。志龙跟哈古不用选啊，我是猫派的。小笼包跟水饺，小笼包。哎、欸，是我在问问题，哦、对不起，我能选题目。哎、欸，大家要那个、啊，好，如果可以，嗯。我差点唱歌了。如果可以，我想和你每个那天相遇。好，等一下，如果可以，嗯、要变聪明还是身材变好？身材变好。那身材变好跟长得高，欸、不是一样意思吗？身材变好是你知道？好，丰满一点还是长得高？长得高。哦，所以比起丰满一点、嗯，其实你的愿望是长高哦。对，我觉得高穿衣服就穿什么都好看啊，就是祖祖什么、哦、果果他们就是真的很漂亮，就是衣架子啊，穿什么都好看。你很羡慕哎，好，那我来问哦，嗯，海胆寿司跟玉米寿司，玉米寿司，哎，那玉米寿司跟。比目鱼至少，比目鱼至少。哦，所以你喜欢那个 Angawa 那个对不对？原策原策。好，然后嗯，长方形跟三角形。三角形。哎呦，这是粉丝。粉丝，三角形，我选你哦。最爱三角形。什么意思？突然粉丝像。然后突然粉丝像。好。陈思雅跟陈思源。哎、欸，不能出这种伤感情题。乖一点。你没有，这不一定是喜欢或者是不喜欢啦、啊，就是一个 pop 一个直觉吗？对，陈思源吧，没有，因为陈思源比较外向一点，陈思源比较安静，所以平常不会那么多那种怎么说？我是不是越解释越黑？没有，跟思雅是很好的。思雅比较内向，思源比较外向。好好笑哦！思源就是那种会一直呀的那种，就是吵吵的。虽然也没有很常见到面，但是一见到面就会吵闹的那种氛围。但陈思雅比较不是，他意外安静，对不对？他意外的安静，对。真的耶，算了啦，你从第二题什么 QD 跟家里你也选 QD 了，今天就是破坏感情啊！友谊的小船破裂，友谊的小船破裂啦。好好笑、喔！再来，再来，再来！再来，是不是？我现在真的是想不到什么东西了。
谢谢三角形送的告白气球。iPad 跟手机。iPad。哦 ，iPad 派。嗯。真的、哦。因为最近觉得 iPad 看影片、狼人杀什么比较大。啊、所以是要看狼人杀的关系、嗯。因为我很喜欢看影片 ，YouTube 什么的。好。嗯。白天工作跟晚上工作。白天工作。所以你喜欢晚上那种？我喜欢晚上休息，然后吃饭什么的，对。OK。你喜欢工作生活切很开，还是可以不用切那么开？工作生活切很开。OK， 好。我想要那种休息就是休息，不要有任何事烦我。然后工作我就是做好我现在要完成的事，然后完成就没我的事的那种。好。OK， 那我刚想到一个，怎么突然忘记了？你可以选他们的题目。好，我再看，我再看。短发、长发。短发。我个人的话是喜欢短发。日文、英文，哦，你还没讲完。我的发质比较适合长发，因为自然卷，发型师说不太适合太短。可是我自己是偏好短发。好，那日文、英文，哇，应该是日文。日文。可是最近对英文的好感度蛮高的，提高了，对。好，瑞典、芬兰。这两个不是一样吗？你怎么这样说人家？你失言了！失言了！你怎么在乱讲啊？要是你这边有一个芬兰粉丝跟瑞典粉丝，我失言了！你在失言了、欸！瑞典在这，芬兰在这。你什么失言啊？瑞典。哎、欸，现在芬兰粉丝要跟，就因为你这句话站起来咯。不一样，不一样。瑞典跟芬兰，选一个，我可能会选瑞典。瑞典。瑞典。你在乱讲话哦。好，没有，北极、南极。北极。对，因为听说南极更冷，就是感觉没办法。北极比较舒适一点，比起南极。土星跟火星。土星跟火星哦。火星。火星。火星。好，男饭跟女饭。老实说啦，老实说，我都喜欢。老实说，最喜欢饭了。你说，你刚明明就喜欢水锅贴，不是水饺。最喜欢饭了，你那出这种陷阱题。快一点啦，老实说啦。哎呦，伤感情。跟挖坑给我吧。那我就问你们，换我问你们。好啊。平衡跟家里。选不出来，喂，哎、欸，你骂他们，喂，喂，平衡跟家里来，他们做平衡，少骗，少骗，因为他们在什么台？对，你在平衡台就说平衡，家里台就说家里，少骗，来骂他们，少骗，你说喂，少骗，快点，喂，少骗，不是你不要棒读啊，你要有感情啊，喂，少骗，好，例子最棒，想起来。好，下一题，下一题。下一题，我现在想不到，大家都是一直问那种成员跟成员。他们刚刚有说麦当劳跟肯德基。好，麦当劳跟肯德基。麦当劳。你真想回答？我很喜欢吃麦当劳薯条。好，我要男的哦，麦当劳跟摩斯。啊，好像是啊，他们都有各自好吃的东西。不行，你不能用这样，你这样跟男饭女饭一样。那我可能会选摩斯。是哈、哦。摩斯听起来比较健康。他还吃根本没差，没有差好吗？那热量应该一样。摩斯我很喜欢他的鸡块，然后麦当劳我很喜欢薯条。好，但是麦当劳的糖醋酱很好吃。OK， 捷运跟计程车。捷运。你少骗，你最近都在坐计程车。没有，就是很赶的时候才坐计程车，因为我是一个蛮容易晕车的人，有时候计程车塞在台北市的路上蛮晕的，就是捷运比较不会晕车，所以我其实没有不喜欢搭捷运。就是捷运跟公车的话，我也是选捷运，因为我觉得公车很容易。那公车跟 U bike？ 公车。你这么不喜欢 U bike？ 我每次都约你耶。我不行，在市区骑 U bike， 因为我腿太短，踩不到地，很可怕。欸，我觉得大家要一人一信去跟市政府说 U bike 要有那个。对153的人真的不友善。150专区，就是让小朋友也可以骑。对，那个太高，真的踩不到地，很危险。是齁。嗯。欸，大家一人一信好不好？拜托。哎，不要说是邱品涵的那个 request， 好 ，7-Eleven 还是全家？全家。这是不是我们昨天走路的时候？就是。因为全家很多零食是卖日本的零食，就是 Seven 没有。对。好，我要一个男的。好。
波士顿龙虾还是神户牛，都超级好吃哦。我可能会选神户牛，好像是耶，我好像也是。因为龙虾你知道，龙虾就是一个吃完很空虚，因为它一点点嘛，就一只一点点。现在不管量哦，无限。无限哦，嗯，我可能还是选神户牛。我也是耶，神户牛那个太美味了，太美味了。应该虽然你应该没吃过吧，但就很想象，用想象就很美味。我可能会选神户牛，感觉龙虾吃久会比较腻嘛。对，好，拿铁跟美式，美式 ，OK， 嗯，巧克力吐司还是花生酱吐司？巧克力吐司，嗯，喜欢巧克力，超喜欢。有我为选项的我都不会纳入啊，什么切换跟 Mina， 这一定是我吧？他们说娃娃音跟清晰音。娃娃音跟清晰音。清晰音啊？谁想娃娃音？但他们可能觉得你的那个娃娃音很可爱啊，说不定啊。反正是不是很像在批评娃娃音了？没有，不是，娃娃音很可爱，是他自己。你是在讲你自己吧？我是讲我自己的娃娃音的话，我没有娃娃音吧？我是大舌头。我觉得你有点哦，你是大舌头啦。对啊，我平常讲话蛮正常。双眼皮、单眼皮。双眼皮。我觉得双眼皮，我以前内双就要一直，我现在其实都还是有贴双眼皮贴，因为我觉得双眼皮看起来比较有精神。嗯。出门还是在家？欸，你最近出门哇？我其实最近蛮喜欢出门的，因为最近我蛮喜欢出门。我在家久了会觉得有点无聊，然后没事做。而且我超级不会追剧，我跟你们说，我有时候都下定决心我要追一个动漫或是看一部剧，然后看一看就开始想睡觉，你知道吗？就会想要开始做别的事情。我真的很生气，《Spy Family》我们要看多久？我好像就注意力有点不集中，就是没办法做一件事情太同样的事太久。真的。就是想要换换口味，做做别的事情。好，以前的自己跟现在的自己。现在的自己，当然。我也觉得欸，以前真的没有人要跟你做朋友欸。什么意思？现在的自己，对。拉面跟寿司。寿司。寿司。嗯。花生汤圆还是芝麻汤圆？芝麻汤圆。我对花生评价是很低，没有花生也蛮喜欢。还有什么？怎么没有提？没有问题？大家打快一点，没问题。有啊有，我刚看到有看。还在骂别人有没有？还有什么？眼线还是口红？口红吧，应该是如果只能选一个，我会选口红，因为口红是擦最多的。对，真的、哦。眼镜还是没眼镜？没眼镜。哈？我是比较喜欢没有眼镜。绝对是眼镜派的吧？来来来。啊，我是隐眼派耶。来来来。这个，到现在你跟我借的那个哈利波特眼镜，我到现在还没有去装镜片。素颜还是睡颜？睡颜好了。素颜。素颜有点可怕。蛮难看的。你们是眼镜派吗？ 我好奇。这样好不好，你们是眼镜派还是没有眼镜派？眼镜派的是掌声鼓励、不是眼镜派的是眼睛业障重。我想要看一下那个哪一个多。掌声鼓励是眼镜哦，我看一下。掌声鼓励是眼镜。对，哎呦，哎呦，眼镜派蛮多的。也有也有是眼镜业障重，不是眼镜派。也有不是眼镜派的。眼镜派的很夸张哎，三角形已经快要那个倾家荡产，都一直在掌声鼓励。好像掌声鼓励比较多哎。有还是有还是有几个。眼镜派的。霍影跟洛克好像是非眼镜派。我是觉得都好看了。你怎么看？你怎么看？你怎么看？你这样？你怎么看？我是觉得都蛮好看的。你怎么看？不同感觉吧，就不同感觉。真的，喜欢可爱还是漂亮？漂亮。不太，其实从以前就一直有点不想要别人一直说可爱，就是会觉得那我不漂亮了吗？好像很多其实可爱的女生都有这个烦恼、就是其实可爱是可爱基本是不是？对啊，就是漂亮也可以可爱，那为什么不能称赞我是一个漂亮的女生 ？OK， 就会觉得称赞可爱，那是不是就不漂亮？那你这样子，你这个逻辑很不成立啊！那我称赞你漂亮，你是不是就觉得那我不可爱了吗？你是不是两个都要？可是觉得漂亮就包含了可爱，就是谁定义的？但我懂，是不是有点像是？
我们都会说这个婴儿好可爱哦，你就会觉得说是不是没有其他特点可以讲，你才会说他可爱，因为可爱是个 basic。而且就是漂亮的女生做，比如说做一些事情，也会让人觉得哦，这个女生很可爱哦，这样。可是可爱的女生就是做可爱的事还是可爱，就没有漂亮啊，对。没有，其实有点奇怪，反正总之你觉得漂亮这个评价更高。对，所以你希望两个都要，对，可爱跟漂亮都有。好，那现在大家从此不夸奖你可爱行吗？不可以。所以你两个都要。我两个都要。那你请跟大家说，我两个都要，要夸奖我漂亮，也要夸奖我可爱哦。好，可以。那你喜欢被爱还是爱别人？被爱，绝对是被爱吧，我觉得我。Okay.那你喜欢看一下哦，平衡间可爱又漂亮，那莲太亨，那莲太亨，那莲吧？啊，是吗？我其实比较追女偶像，我看女偶像比看男偶像多，我的 YouTube 全部都在看女偶像。的确的确，等下我一定想到喜欢看漂亮的，可以跟太亨，田就国、金太亨，太亨吧，我是太亨派。但你以前是救国派啊？没有，是那种第一眼会看到田救国，可是认识之后就会你认识他们啦？没有认识什么？你说准就是 看, 看一些影片之后就会看到旁边的。OK， 好，那房间有很大的床跟很大的浴室，选一个很大的浴室。哦，你是不是想要浴缸？对，我想要浴缸。我当然床还好，因为你是不是对床很要求？我超级要求的，很软的那。像是你家的床 ，no， 我就是腰酸背痛。怎么样的床都还行，没有特别的要求。是哦，比较想要浴室大，可以放浴缸。浴缸跟更衣间，只能选一个。你现在的预算只有只能选一个。浴缸好了，所以不要更衣间了。浴缸好，我衣服少买一点。浴缸，浴缸。好。我知道，我知道，我知道，我问什么？按摩行程跟吃饭，吃大餐行程。吃大餐。嗯？吃大餐。居然吗？吃大餐。最近蛮享受高级料理的。你怎么看？来来来，你怎么看？怎么看？突然问大家你怎么看？对于这件事你怎么看？其实我觉得没有不好啊，学会品尝一些好的料理也是不错。而且有点像是你工作的动力。认识一个好的东西事物也不错，对吧？提升自己的那个。就是也没有不喜欢卤肉饭，可是也可以品尝好的食物。对。对啊，犒赏一下自己，不然真的是。不想工作了，对不对？我说我啦，没有吃的我还工作干什么？来，金柚跟金库，金库啊，等一下，金柚伤心了，请来，你问金柚怎么看？我爱金柚，金柚我爱你。来，他怎么看？金柚怎么看？金柚跟金库没有，我选了金库，我就有很多的钱了，然后就可以去找金柚了，对吧？分他，分享他。对啊，我跟金柚分享这个金库。OK。金柚掰，我选金库。哎、欸，大家都选金库哎、欸，金柚也说，我也选金柚，也选金库，对吧？你有金库就可以来找我，对吧？这是逻辑，逻辑来说，好好笑哦。好，那我要来一个男的哦。谢谢俊生的应援灯。蔡雅恩的草，李佳丽的草、选一个，要草的状态。他们的草都蛮草。你说选一个吗？嗯嗯，比较你现在刚好心情超级无敌烦躁，然后一个在你左耳，一个在你右耳，你会先手举起来说：“欸，你先安静。”的是哪一边？你说我会先叫他安静的是谁？对，就是你左边是蔡雅恩，他说：“欸，救命救命救命！”然后右边是李佳丽，草都是蛮吵，而且是那种真的吵的状态哦，不，因为他们有安静的时候，但是我现在是说他们很吵的状态，然后你心情是超级 max 的烦躁，你的左手会先出来说蔡恩，你先安静，还是右手先出来李佳丽你安静，还是你两只手都这样？我感觉先捂自己的耳朵，神回神回，我先走好了，你们慢慢找，我先走，
我选择离开。哎，可以四个，好，竹、翁、面、立、哦，这很可怕。哎，一个前一个后，刚才左边蔡雅恩，右边李佳丽，前面翁同勋，后面原子竹，来，你是不是想要升天？你想要钻地洞下去？这四个的话，我应该会选翁翁吧，先叫安静，因为他音频比较高。OK， 你是有道理的，你是有理由的。对对对，就是那个李佳丽声音低低的，哦，很勉强没那么尖锐。OK， 但是翁翁音频很高。你会不会直接叫他唱歌还比较好听？对，我会直接叫他，你可以唱首歌吗？来跟翁同勋说，请你唱歌。好，那第二个呢？好，他现在已经安静了，他开始唱歌了。现在还有三个人在吵。可能面面吧。好，那就往左边。面面也是音频偏高。那你要说什么？最高品质静悄悄。好，那第三个人，你后面还有一个竹竹跟右边有一个李佳丽，还在吵。我可能最能够接受李佳丽她的声音，是不是因为音频比较，对，比较低，然后所以你往后面跟原子竹说静悄悄，然后剩下李佳丽还在吵哦，请你安静。你对李佳丽比较凶耶，请你安静。我知道这四个我们可以剪下来给他们看，不用了。那你下次换考李佳丽，如果四个都很安静，然后他会不会、就是、他会尴尬死欸？欸，四个安静的选手来，品涵、林一、子萱，还有谁很安静？子萱、安安，好，四个超安静的，你们四个好尴尬、哦，在一个饭局里面。Oh my god！ 然后前后左右是这四个。欸，我现在不要问李佳丽，我现在都选不出来，我现在觉得内心很尴尬。你们可以不要让我这么尴尬吗？都不讲话！哦天啊，我现在很尴尬哎。都不讲话，我们都不讲话。左边邱品涵，右边林雨昕，前面周家安，后面董子萱。Oh my god！ 我现在好安静哦。我真的，你们要让那个外向人就是内心尴尬都死掉哎。Oh my god！ 好，来，外向跟内向，外向跟内向。你说我想要选吗？对，就是你其实喜欢外向，你喜欢外向。嗯，我想要外向一点，这样比较好跟大家打成一片，然后。感觉社交也比较轻松。的确比较舒服。没有，子萱都没有，我跟你讲，刚才讲的那四个人其实都没有到那么内向。对，其实我们私底下其实熟的话其实蛮可以讲聊天什么，我也都蛮喜欢大家对聊天，其实是可以聊的。只是如果我现在是想象一个陌生人的环境的话，然后他们四个是不太会去开口的，就是比较内向的人，内向爱开头吗？对，可是因为我跟你们四个都其实会讲话了，其实 I 开头不一定代表完全不讲 话，只是对于一个陌生的环境，比较不会主动的先去找别人讲话，对，就是认识之后是可以讲话的。的确，你跟林雨昕在同一个空间，你们两个也是蛮安静的。没有，可是我们也可以聊天啊。两个人的时候好像可以，是跟大家的时候。我跟子萱跟安安也都可以聊天、啊，所以你们四个是互相可以聊天的。可以啊，而且很吵。哦，好像是聊天起来其实蛮吵，其实蛮吵的、嗯，而且董子萱其实蛮嗨的。对，子萱是个嗨咖。哎、欸，但子萱测十六型人格跟我一模一样 ，ISFJ。哎、欸，李雨昕说以前跟你一样啊、嗯，但是最近可能那个性格有改变，所以差一个。我们来看周家安是不是一样？子萱居然跟我一样，其实蛮像的啊，有些不个性部分。的确。最后一题，最后一题。最后一题了，怎么那么快？我们还没玩够哎、欸。是啊，最后一题了。来，等我一次。嗯，现在是大放送耶。放题。他现在很舒服，下巴也摸一下，真的，抓一下。哦，他是不是舒服？好，猫咪是不是喜欢摸下巴？他说帮李佳丽拍照跟帮林雨昕拍照，帮林雨昕拍照。为什么选帮林雨昕拍照？因为李佳丽会拍很多，会超久，对不对？对。林雨昕大概拍三张，李佳丽大概会拍30张。所以选一个省力的。对。好好笑哦。终极要选一，其实蛮好玩的。是蛮好玩的，其实我是喜欢玩政治人物。我自己啊，我自己。
今天栗子一直被拒绝。林雨欣这么不需要常拍吗？林一没有很常拍照吧？还好哎、欸，还好。他不会一直会拍，可是他会他很，我觉得他四个字很可以形容他，适可而止。李佳丽就是会疯起来啊，他会没有，因为他很想要发很好的东西，所以他会一直执着于那个要把它拍好这样子。个性不一样。我们以后跟李佳丽出去旅游，不是要没收他手机吗？这样会不会对他来说太残忍？我跟你讲，手机全部给我放在台北。对他来说太残忍了。全部放在台北。只能说个性不一样啊。对，个性不一样，个性不一样。好，差不多。哦，有啊，你有做那个，你是四角形。哦，对，我是四角形。怎么样，跟你们配吗？好饿哦。等一下，差不多。有考虑过没手机？你都会念三声雨欣还是雨欣？林雨欣，林雨欣，我都叫他林一，好像很少念他本名。有啊，你会叫他林雨欣啊？林雨欣好像是三声诶，但那个字是三声，二声哦。对啊，林雨欣，林雨欣，来练习一下。林雨欣，林雨欣，好像都叫他三声。林雨欣，他好像就都叫你秋萍。秋萍，哎，小晴也会叫我秋萍。然后韩去哪了？诗雅好像会。秋萍啊。欸、小迪也会叫我秋萍，还是他们流行叫你秋萍？SSK 啊，流行叫你秋萍。他也会叫我秋萍。嗯，李佳丽叫我什么？秋萍涵。没有，他说秋，哎、欸、秋，跟默默一样。秋。李梦纯是叫你什么？小秋。李梦纯怎么那么可爱？小秋。那李彩杰什么时候要来？哎、欸，大家叫一下李彩杰起床好不好？对啊，我们晚上要去按摩哎、欸欸。大家那个灌爆他好不好？小盒子灌爆李彩杰。他起床了，他起床了，还不来玩猫？龙龙都走了。子龙要回家了，还不来玩猫？大家都变两个字就是这样，你念看。秋萍、李彩、李佳、董子、李梦、林鱼。哎、欸，李梦好像蛮常听到，李梦纯好像也会被大家叫李梦。李梦，真的、哦？嗯。林鱼真的没听过，林鱼没有听过，李佳没听过，李佳没有听过，李佳就是真的去李佳那个李佳，对，董子好像很可爱啊，董子，周佳，潘姿，柏林，柏林很好笑哎、欸，笑死，要按身体还是按脚底？现在还在终极二选一哦，身体，全身比较划算，对不 对？你是不是以一个那个划算度？好好笑、哦，林杰。我觉得很熟的人都会直接叫全名、欸，对啊，反而已经没有人在叫你品涵了、欸，嗯，对不对？邱品涵，邱品涵，好像比较熟都会叫全名。对啊，邱品或邱品涵了，那个邱一定要了，对，对不对？小邱，小邱，小梦，李梦纯，差不多要来念排名了，大家要来念排名了哟。老街跟百货公司，我选百货公司。嗯，因为有冷气。哎、欸，我想到了羽球跟桌球。羽球。哦，真的、哦。嗯。棒球跟篮球。篮球。嗯。因为没有什么打过棒球。棒球很累吧、欸？我们下次去看棒球好不好？嗯，还好哎、欸。啊？你真的是哎、欸，你就不要迷上，很好看哎、欸。谢谢阿元的爱的烟火、啊。棒球跟足球。足球。你对棒球这么没兴趣？嗯，是哦。我会看世足。嘿，嘉玉跟嘉玉，你就只要回答。嘉玉。你怎么看？你怎么看？来，我再说，嘉玉跟嘉玉。嘉玉，你怎么看？好，你可以念了。不烦你了。香菜跟芹菜。香菜。我也是香菜派。但芹菜有没有不喜欢？我超爱香菜。哎、欸，香菜跟葱。啊、香菜。哦，葱也蛮喜欢的，真的耶，好难选。黑醋跟白醋，黑醋。嘿，这个也会太慢，太慢了。白，我比较喜欢白醋啊。第十名黑杰克，第九李真，第八三角形，第七俊生，第六博成，第五庄颖，第四柯基鱼，第三金佑，第二羊圈里的鹿，第一志宏。恭喜志宏，鹿跟金佑可以指定啦。然后志宏是不是去上班了？他就不指定。好，我们直接帮他指定一个。好啊，摸猫可以吗？
我帮志宏指定一下平寒摸猫，应该是自肥吧。没有啊，吸一下吗？吸一下。哇、哦，这跟志宏，志宏跟志宏会不会叫错？哎、欸，你叫你会不会叫错？志宏，不会，没有这一点。我是自肥。对啊，你这个根本跟志宏没有关系啊。好可爱的味道。哎、欸，你有跟那个头发在莫名其妙在脸上哎、欸哦，没有，你没有拿到啊。这里，这里，对，啊、哦、这里，你的表情有点为难。好，精油跟露，姥姥你睡得很舒服啊，那么那么舒服。要用志宏的指定吸志龙、啊，谢谢思豪的浪 life 应援灯。哎、欸，志宏跟志龙只有一个音不一样哎、欸，志宏呵跟了不一样而已、欸。你念快点，志宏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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来十秒，志宏，志龙，志宏，志龙，这样子，预备开始。志宏，志龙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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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志龙，我乱掉了，你怎么看？可以，太好 Q 了吧！哎、欸，我的餐来了没？你可以帮我拿个餐。你等下自己下去拿。啊？是什么？拜托了。你下去拿，跟我下去拿，终极二选一。你们怎么看？谁要下去拿？掌声鼓励的话就是品涵下去拿，不对不对，掌声鼓励的话是黄杰下去拿，眼睛业障中是品涵下去拿。因为我不想，不行，要用投票的，因为我不想当眼睛业障中。哎、欸，你看，秋明下去，掌声鼓励是我，是你啊，眼睛业障中才是我。好啦，下去吧，下去吧，下去吧。为什么你们对我很坏耶？为什么？不是有人请客吗？哎、欸，为什么都是我？奇怪，我还以为大家站在我这边。下去了啦，龙龙还是你最好了。你看他们在欺负我。大家说我乱改规则，哎，其实我刚才好像真的讲反了，所以大家才投。所以掌声鬼是你？不是，我现在否认。不要啊！哦，对不起。他现在在那个起床啦。起床气。哎、欸，大家现在在骂我哎、欸！掌声鼓励欺负我笨啦！好啊，被发现了，被话术了。好，还有谁要指定吗？鹿跟金佑，好啦，我们一起去嘛！不要说我不够意思嘛，陪你一起去，够不够朋友？够不够朋友？陪你们一起去，陪你一起去。你看也太好骗了，我觉得你戴眼镜好看很多哎、欸。是吗？嗯，没有眼镜也蛮好看的。少了点什么？关你什么事啊？凭什么是你评论啊？五维卡啦，超级五维卡啦。你最近很凶哦。他说请吸吗？真的、哦，鹿指定是吸吗、欸？他怎么对你那么好？真的，鹿都不客气啦。开心，谢谢鹿，好开心哦！今天他很乖耶，他现在很舒服吧，所以可以吸。谢谢鹿的指定，我真的被疗愈到了。谢谢鹿，你刚才还那么凶，他们说看不到哎，吸完吗？那再吸一次。他说不要，他推我了。哦，他说不要，他这样子。好，不要了，不要了。以后你要拒绝粉丝的指定的时候，你要推。他这样，他刚刚这样、欸欸、所以以后看到品涵做这个动作，极限了，极限了，极限了，好不好？大家不要再逼品涵了。差不多了，对不起啊。
推荧幕。对啊，推荧幕。比如说有人说，平安平安，跟我说你爱我，快点。恨我，谢谢鹿的指定。金耀呢？金耀想指定什么？感觉像被摸头转的。广东话等于什么？余正确是一或四声，但我们都念五声。五声是什么？不知道哎、欸。是不是轻声？你把它变轻声。林雨欣。哎、欸，你三个都变轻声。林雨欣。超平衡。好难哦！我想要听听看。哎、欸，广东话的那个邱平安怎么讲？你说粤语。腰崩好。腰崩好。之前小迪跟扣哈教我的。哦，哎，是跟下雨的雨一样，所以是雨哎、欸，所以在广东话，哎，你猜猜看他的粤语怎么念？林雨欣的。冷雨欣。有点有像冷雨欣。哎，那你教他，冷雨欣。你要说我是邱品涵，你是林雨欣吗？我系腰崩寒，你系。林雨欣，你是不是每个都讲不一样？你的林雨欣三个版本全部都不一样，有料哦！哎、欸，大家说有点东西哦。我知道小晴的好像叫柳小晴是吗？然后贤迪其实是 Sandyke， 柳小晴，真的、哦、很难，好难念哦。来，我想一个男的。给金耀指定时间好吗？哦，抱歉，我一直在玩粤语时间的，抱歉。现在 it's your time。好，金佑的粤语。金佑，请指定。金佑的粤语。金佑。金佑，你真优秀啊！金佑真优秀。蛮好笑的。品涵太帅了。其实你蛮会模仿的，因为你模仿那个 Google 小姐超像的。镜头当智龙行吗？镜头是智龙是不是？哦，好可爱呀！啊，好可爱哟、哦！啾啾啾啾啾啾啾，就是这么烦，没错，是不是很烦？对不起，烦到你，是不是真蛮烦的？这样看起来好像真的很烦，好像是哎、欸，大家好像都离线嘞、欸，专业。哎、欸，大家说他们要推手喽，那个智龙。自龙推，谢谢金友的肯定。那今天差不多要结束了，自龙，我们要结束了啦！睡一整集耶，他睡一整集啊？你睡一整集耶，拜拜，大家说拜拜，拜拜，下次见。拜拜，耶，喵！最后给大家截图的时间。你只是自肥吧？就想要跟智龙合照啊，对不对？喵，拜拜。哎，你最后把那个大家推开，然后就关。拜。